您上次来是多久以前？这里 对, 對, 對，这里是两年前，那现在他这边5月31号以后啊，就搬迁掉了。那您对这个台湾现在还存在的一个日式，就是这样一个很有特色的一个工厂，那您的感觉是怎么样？那未来会有什么样的期望？这个我对一个外国人、日本人的一个例子说。这个今天我参观在这个机场的时候，我感受到非常非常有员工的认真的一个工作态度，在台铁的一个正确性、安全性还有信赖，这个全部都在这样的地方开始的，所以我这里已经决定这个搬到杨梅，非常非常可惜，可以的话我想。保存这个历史的空间、历史建筑的，保存下来，我非常希望。这个是我个人的意见，这个非常多的日本的铁道迷的希望。
伊迄啰是洪山义为什么讲的啊？这个地方我包到这，这一只呢，包这个啊，包这个啊。